充血对自然选手毫无意义，自然训练者根本不应该练到力竭，这个说法我持反对态度。What's up, you guys? 大家好，我是北美运动学博士生 Bruce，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自然和用药，这是许多健身的人津津乐道的话题。我记得10年前刚开始练的时候，我最喜欢看的杂志就是《健与美》，当时看到罗尼·卡特的训练视频计划，然后我就照着这个计划练，结果有段时间是越练越差。所以这里啊，我想给大家系统的讲一讲自然和科技选手的训练时到底应该有什么样的区别。这里的训练指的是基本的增肌训练啊，而不是力量举或者大力士的专项训练，因为肌肉量是任何力量运动的基础，有了足够的肌肉才有在各项运动中发展的可能。好了，话不多说，让我们现在开始。首先我们得弄清楚肌肉生长的原理以及肌肉生长在自然选手和用药选手中有什么不同。因为不是写论文啊，所以在这里呢，我尽量以最浅显易懂的方式去解释肌肉生长的基本原理。肌肉是由肌纤维组成，每个肌纤维是由很多的肌原纤维组成，而肌原纤维是由不同的蛋白质组成。所以人的肌肉如何变大呢？很简单啊，六个字，肌肉蛋白合成。人体内的雄性激素，这里绝大多数是指睾酮，会和雄激素受体结合，这个结合物会进入肌肉细胞的细胞核，并给 DNA 传达一个肌肉蛋白合成的信号，这基本就是在细胞层面肌肉变大的条件。当然了，有肌肉蛋白合成就一定有肌肉蛋白分解，肌肉蛋白分解有很多途径，那这里想要说的啊，是一个相关性很大的一个物质，皮质醇。皮质醇会和皮质醇受体结合，进而导致肌肉分解。所以如果我们想长肌肉，就得想方设法让肌肉蛋白合成大于肌肉蛋白分解。自然训练者训练时皮质醇会暂时升高，但是训练之后的24到48小时内是一个肌肉蛋白合成的窗口期，过了这个窗口期啊，一般就没有了很好的肌肉蛋白合成环境。而科技选手1周7天，1天24小时都处在肌肉合成状态，并且外源性雄激素甚至可以有效的阻挡皮质醇和皮质醇受体的结合，所以即使他们完全不运动，如果剂量足够，还是可以有效的增长肌肉。所以说自然选手和科技选手的训练应该有什么区别呢？我们一个一个讲。第一点就是训练强度，这里强度特指所使用的重量。之前说了，自然选手需要用力量训练去创造蛋白质的合成环境，但是对于科技选手，这个环境已经被外源的雄激素给创造了，所以对于自然选手，你必须使用大重量复合动作训练，给身体一个足够的刺激，因为只有这样高强度的刺激才能促成蛋白质合成。这里大重量啊，不一定是单次的极限啊，但至少是一个你最多只能做4到6次的重量。复合动作那当然是指硬拉、深蹲、卧推、实力推、引体向上，这些是自然选手的必练动作。不是说每周都要做这么重的重量，但是这样的大重量必须存在你的训练计划里。对于科技选手，大重量难道没有用吗？当然是有用的，但是科技选手因为肌肉力量增长太快，肌腱强度跟不上肌肉力量，更有一些药物会直接导致肌腱退化，所以啊，受伤风险比自然选手要大得多。外加他们的蛋白质合成环境已经全天候的打开，用中小重量也可以很好的长肌肉，也就是说啊，科技选手用大重量训练的风险收益不成比例，所以建议自然选手一定要把5到10 RM 的重量加入训练计划中，而科技选手因为风险原因则偏向于使用12到30 RM 的重量。第二点就是训练频率。训练频率其实自然选手和科技选手不一定有太大差别，最主要的概念就是低训练频率对科技选手会非常管用，如果增加训练频率可以锦上添花，但是低训练频率对自然选手可能会不够，增高频率有可能会有很大帮助。因为前面说了，自然选手的蛋白质合成窗口期是训练后24到48小时，所以一个部位1周1次可能会不够，但是如果
果一周练很多次，比如说我一周练胸4到5次，那就会导致皮质醇大量上升，关节压力大大增加。所以这种情况下怎么办呢？这里我建议就是自然训练者一周一个部位，可以从练2次开始，看自己身体的反应，然后对此做出调整啊，一次大重量，一次中小重量。比如胸肌，我一周的第一次训练我可以练杠铃卧推、撑双杠等，第二次训练我就可以做中等重量的对卧或者反卧的哑铃卧推，以此来保护肩关节。当然这只是一个大概的建议，因为现实情况可能远比想象的复杂，在同一个人的身体中不同部位也是需要区别对待的。比如说有的人练腿一次能酸3-4天，膝盖也经常的会不舒服，但他的胸恢复得很快，这种时候练腿的训练频率可以是1周1次到2次啊，交替着练，但胸部就可以每周2次。如果你的关节恢复都是顶级的话，甚至偶尔1周3次啊，也可以尝试一下。第三点就是充血和练到力竭。我看到过一些健身科普视频说充血对自然选手毫无意义，只对科技选手有用，自然训练者根本不应该练到力竭。这个说法我持反对态度。其实做到力竭对任何训练者都很重要，只不过对科技选手更加重要。目前为止，基本上所有的研究都表示做到力竭，也就是充血练法，无论是对力量还是肌肉的增长都是有帮助的。而且这些研究中的实验对象都是自然训练者，所以这就很说明情况了。另外，在做固定器械动作和单关节的动作中，训练者心目中的力竭往往不是真正的力竭，所以在一些动作中做到心目中的力竭对增长肌肉是至关重要的。但是这里要注意的是，过量的力竭会消耗大量的糖原，导致皮质醇大量上升，这对自然训练者的副作用较大。但是对于科技选手，高度的力竭和充血会把血液中的外源性药物有效的输送到肌肉，并且他们不用担心过高的皮质醇。所以你经常会看到职业选手比如说菲尔西斯练个肩就有8个动作，每个动作做4组，组组做到力竭，力竭完了还有人带这个练法在自然训练者上是行不通的。自然训练者的话，假设是练肩，如果你选择3个动作，每个动作正式组有4到5组，建议第一个动作是大重量的复合动作，比如说实力推这里不需要做到力竭，留1到2个的余力就可以。然后第二个、第三个固定器械动作或者飞鸟，就可以在4到5组当中的最后2到3组做到力竭，包括使用适当的矩形组、递减组都可以。然后在此基础上调整。如果酸痛感持续好多天，那就减少力竭组；如果练完了几乎没有什么感觉，那可以增加容量或者力竭组。讲到充血和力竭，就不得不提著名的预先疲劳练法。预先疲劳练法呢，就是在做复合动作之前，先用孤立动作将目标肌群充血和预先疲劳，以此在复合动作中做出对目标肌群更有效的刺激。这种练法在科技选手中会很高效。再拿菲尔西斯举个例子，他就是预先疲劳的忠实爱好者。为什么呢？比如练腿想要有效的刺激他的股四头肌，至少要用600磅以上的深蹲做组。但是前面已经说过，大重量的复合动作对科技选手的风险很大。这里如果他用腿屈伸对股四头肌进行预先疲劳，那么之后可能400磅的深蹲就能深度刺激股四头肌。但是对于自然选手，首先在用大重量时就会比科技选手安全，再加上之前提到的更加需要大重量的刺激，预先疲劳基本上是一个起反作用的练法。但是这里要注意预先疲劳对自然选手也不是毫无价值。当你受伤时，比如说伤了腰但是还是想练腿，那么先用腿屈伸对股四头肌进行充血，完了再去做一些后续动作，就可以在避免使用过大重量的同时，有效的刺激目标肌群。在训练之外呢，自然选手和科技选手也在2个方面有着显著的不同。首先是蛋白质摄入，对于自然选手，每天每公斤体重摄入2克蛋白质就足够了，多了也没有地方用。但是科技选手的肌肉蛋白合成能力远大于自然选手，可以有效使用更多蛋白质。科技选手根据药量的不同，一般蛋白质摄入在每天每公斤体重2.5到3.5克之间，这也是为什么科技选手喜欢每天吃好几顿，而对于自然选手
除非体重非常的大，一日三餐吃饱吃好绝对足够你长肌肉了。自然和科技选手在训练之外的第二个不同就是睡眠的重要性。对于自然选手，睡眠是最重要的恢复手段，没有之一，因为深度睡眠对身体产生睾酮和生长激素十分关键。如果睡眠不足，皮质醇会骤然升高，进入高强度的肌肉分解状态。但是对于科技选手，因为已经依靠外源性激素，睡多睡少影响不是很大，而且大量皮质醇已经被阻断。这就是为什么像巨石强森这样的电影明星啊，一天只睡3到5个小时还能保持如此发达的肌肉，并且能高效工作。所以这里建议自然训练者一定要保证每天至少7到8小时的睡眠。但是如果你是科技选手，想要牺牲一定的睡眠以此换取高效的工作并同时保持肌肉，是可以尝试的。这里啊，我给各位观众一个开放性问题，大家觉得凌晨4点的洛杉矶会不会也跟这个有关呢？ Job's not finished. Job finished? I don't think so. 好了，本期视频就讲到这儿。如果你是自然训练者，相信你已经学会了一些训练的窍门。如果你是科技选手，也希望你能在训练中最大化的发挥出药物优势。这里希望大家能多多转发，一键三连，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视频，并在训练上少走弯路。我是北美运动学博士生 Bruce， 我们下期再见。